我是港區全國人大代表工聯會會長吳秋北。大家好，我是邝美云。大家好，我是全國政協委員馬浩文。我是香港特邀全國政協委員鄧景成。我是香港警察隊員助級協會主席林志偉。大家好，我是任道華。大家好，我是銀龍咖啡茶座老闆娘 K 姐李海湖。我是華江海運控股有限公司董事長趙昇慶。大家好，我是朱庭圈。我是香港的高才高重傑。我是香港網紅教師阿伯林。近日河南鄭州的特大降雨令到河南鄭州很多的同胞是受苦了，特大的洪涝令到很多市民生活受到影響，我們是感同身受。在這裡我呼籲所有全港的市民，大家伸出援手，一方有難八方支援，和河南鄭州的同胞加油。河南省的災情牽動人心，一方有難八方支援，感謝解放軍、武警消防隊熱心市民傾力救災，展開緊張救援工作，風雨同舟，共渡難關。河南鄭州連日暴雨成災，災情牽動全國人民關心，各方都積極伸出援手，緊急支援河南。洪水無情，人間有愛，一方有難，八方支援。近日河南暴雨成災，情況嚴重，我特別向各位死傷者的家屬表示慰問。我有信心在中央和河南政府领导之下，大家会同心協力做好善后的工作，重建家园。河南正值遇上千年一遇的洪水自然灾害，造成了大量的生命财物的损失，我深感难过。我希望大家能够尽快从阴霾中走出来。我亦都趁机会感谢参与救援行动的所有人士，你们的无私付出，14亿同胞包括我们香港是看到的。近日的暴雨令河南省郑州市及其他多个地方发生大规模水灾，道路和地下铁都被淹没，除了经济损失之外，灾区受影响的人口超过300万人，紧急被安置的超过25万人。在此对河南省的同胞表示最真挚的慰问。大自然底下，人类的确是很渺小，但我们中国人遇到大自然的灾难会变得坚强和团结。雨继续落紧，大家要注意安全，风雨同路，携手共渡难关。最近的天灾令到我们的河南，令到我们的郑州受到水灾的冲击。我们在香港的同胞虽然不能够到这个的河南郑州为大家救灾，但我们亦都为大家打气，正所谓一方有难八方支援。我们香港以往不会缺席，今天亦都不会缺席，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，全力去支援大家。香港的市民来了，河南的朋友大家加油撑住。各位河南的朋友，我们支持你，我们一起为河南加油，希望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健康平安。河南加油，香港同胞支持你们，同心抗灾，愿河南一切平安。希望各位同胞要努力撑住，我们香港一定会支持你。河南同胞，你们要加油，你们要小心，加油保重。一方有难八方支援，我们绝对会大力支持大家。郑州撑住，河南加油。中国加油，河南加油，郑州加油。